你发现没？走进寺院，人会不自觉地放轻声音，可如果你停下来听，这里并不是真的没声音。风从树叶里穿过去，鸟在屋檐下叫，鞋底踩在青石板上，一点一点往前挪，变的不是声音，是整个人的节奏。中国的寺院很少是一眼望到底，院子是一层一层往里收，门一重一重的开。刚进山门的时候，脑子里可能还在想手机想工作，走进第二进院子，人已经慢下来一点了，再往里走，眼前能看到东西越来越少，心里要顾的事儿也跟着少一点。六祖坛经有一句话，外离相，内不乱，外面有风有鸟有脚步声都没关系，只要这颗心不跟着一起乱，人就能守住一点安静。寺院做的就是帮你把这个过程放慢，先让脚步慢下来，再让眼前变简单，最后你才有空听见自己内心里的声音。安静不是突然来的，是人一步一步走进去，走着走着自己慢慢安静下来的。